20小时前，我是得力的干将，贤惠的妻子，孝顺的女儿。现在，我只是我自己。12小时的飞机让我远离讥笑，远离灶台，远离雾霾，却从未觉得离自己的心这么近。每隔一段时间，我都会给自己一份小小的奢侈作为奖励，让自己慢下来，重焕生活的美好。我喜欢大自然馈赠给我们一切美好的东西，就像新西兰的海水、天空，以及朝我微笑的每一个人。这里所有的一切让我明白，人和自然原来可以那么和谐。每一趟旅程，无论远近，都为我注入了新的活力。每一次改变，无论好坏，都让我成为了今天的自己。生活和肌肤一样，时常需要唤醒，重焕生活，重焕肌肤。Renew your life, renew your skin.